天我们要来整一个活儿，还是我们极客湾频道上经常折腾的主题，就是用手机来玩 PC 游戏啊。这个以前就已经玩过好几次了啊。我们在八进三上啊，就通过转一层跑起来过 GTA 5啊、阿尔登法环啊，甚至是2077这样的大型3A 游戏，全部都可以本地在手机上运行。不过和前几次不同啊，我们今天要用最新的性能更强的旗舰平台来尝试了，就是我们手上的这一台红魔 10S Pro 加，它搭载了性能更强的骁龙8至尊领先版。骁龙8 Elite 平台能不能征服更多的 PC 游戏呢？一起来试试看吧。那开始整活之前，还是先介绍一下这次用到的红魔新机 10S Pro 加。那相比10 Pro 加的第一个提升，就是 SoC 换上了半代升级款骁龙8至尊领先版， CPU 超大核频率从 4.32G 提高到 4.47G， GPU 峰值频率也从1100兆拉高到了1200兆、能效是不会有啥区别，但是跑分嘛，肯定是会更好看一点啊。另一个大变化就是电池容量啊，这个普通版的 10S Pro 还是延续了7050毫安时的容量，已经很逆天了，但是 10S Pro 加又进一步的扩容到了7500毫安时，属于手机电池里比较天花板的位置了。而且这个容量的电池 10S Pro 加也一样提供了120瓦的快充。我们实测极宽 5G 续航模型 3.0， 它可以跑到11小时19分钟，相比10 Pro 加有一定的提升啊，不过这个纯纯就是大力出奇迹啊，感觉续航还可以再优化的更好一点嘛。除此之外，它的内部导热也升级了复合液态金属 2.0， 现在是直触 CPU 热源啊，还有莱茵低蓝光认证的星盾护眼技术等等啊，这个就不一一赘述了。为了转移 PC 大作，我们这一次是特意搞了一台 24G 加 1TB 的顶配版本。你要知道，转移是会额外消耗大量内存的，所以 16G 的机器跑有些游戏呢都未必够用吧。换上这台顶配的红魔 10S Pro 加，我们可以说是做足准备了。那我们差不多啊，就该进入整活环节了，对吧？你可能会觉得这骁龙8 Elite 性能提升这么大，玩 PC 游戏肯定要比以前的八进三还要顺利吧，是吧？哎，其实并不是一帆风顺的。折腾过模拟器的同学知道，高通平台玩模拟器很依赖 Mesa Turnip 的开源 GPU 驱动，它的这个支持还有优化。但 Mesa Turnip 并不是高通自己做的，这是社区开发者做的开源项目。由于8 Elite 的 Adreno 800系 GPU 架构大改，开源驱动想要适配它就得花大量的时间。目前 Mesa Turnip 的开发者还在忙着完善旧架构，也就是 Adreno 700系各种老机器的优化。没了开源驱动的支持，我们在8 Elite 上呢就只能用高通官方的驱动了，这会导致很多限制。比如 PC 游戏我们就只能玩那些支持 DX11 的游戏啊，通过 DXVK 就可以转译，而像 DX12 的游戏它必须要用 VKD3D， 那这个官方驱动它是跑不了的啊。所以8 Elite 转译 PC 游戏的兼容性目前还和八进三平台比不了，但光论 DX11 游戏的话，这个 8 Elite 我们试下来呢还是要比八进三性能强一点的，所以啊，我们今天就选了几款支持 DX11 的 PC 大作来试一下看看。目前八亿平台跑转业比较合适的软件是 WinLatter， 而红魔自己找人定制的模拟器后续也会上线他们的游戏中心。其实这些模拟器的后端都是一样的，只是前端界面的功能区别比较大，我们这次也是各取所需，哪个玩起来更合适就用哪个吧。首先上来玩一个轻松愉快一点的《董明珠历险记》，也就是 Control 控制。Remedy 的北极光引擎可谓图形技术上的先锋了，优化也是做得相当的好。当年的控制就是这么一部向上能开光追，向下能让核显玩动的好游戏。那我们能不能在手机上跑动它呢？哎，完全没问题。我们跑在原生 1600×720 低特效下，不开任何超分辨率啊，可能因为箱庭式地图不像开放世界那么吃 CPU， 这一颗8 Elite 的领先版呢似乎也能轻松跑到很高的帧率。开启破坏神模式全程拉满 CPU 和 GPU 后啊，游戏居然能随随便便跑到60帧以上啊，这个玩起来是非常的流畅啊，甚至有些场景都突破70帧啊，在训练关卡更是能突破90帧以上，说明 CPU 完全不是瓶颈。平时玩的60帧到70帧的这些场景啊，这压力都全在 GPU 上呢。这个控制玩的这么顺滑，那我们要不再加点码，挑战一个优化更差、难度更高的大作《地铁离去》啊！你没听错，就是我们当年显卡评测的老常客，人称“显卡离去”。跟控制差不多时候推出的 FPS 大作，《地铁离去》的这个优化就明显要差一截了。
啊，不过也还行，八亿依然是能够吃得消的啊。我们同样是在原生1600x720D 特效没有超分辨率的情况下呢，游戏能够比较流畅的运行在40到50帧啊，在遇到战斗稍微激烈一点的时候呢，就会出现小卡顿和掉帧，总体算是比较可玩了。这俩都是18年的游戏，是不是感觉对八亿来说有点太毛毛雨了呢？哎，要不我们来试一点更现代、更大型的新作，比如22年的《消失的光芒2》。这《消光2》作为一部开放世界打僵尸生存游戏，虽然女主的颜值差点没把人吓死啊，但是游戏除了女主以外的部分，这个质量还是蛮高的，包括它的画面效果也是很不错。我原本以为这种大世界游戏转译绝对卡爆，我都没抱什么希望的，结果试了一下，在 1600x720 低画质 FSR2 平衡档下运行游戏，帧率居然也能够跑到30帧以上啊。没什么问题，哪怕是战斗场景总体也还是比较流畅的。与此同时啊，在手机这点屏幕上看起来，这个画面对吧，我感觉还是相当清晰的，这完全可玩的程度了。还有没有什么更新更重磅的支持 DX11 的游戏呢？哎，我想了一下，这个博德之门3就好像支持 DX11、所以废话不多说，博德之门3启动。哇，这个主界面都有60多帧啊，看起来有戏啊。来，我们加载一个存档看看啊，它这个加载速度确实是有点逆天了，这个等待时长简直是比 PS4 还要可怕。好在1分钟下来我们还是顺利进游戏了，看起来啊，这个第一张压力还比较小的场景甚至帧率还算是能看啊。30多帧的游戏偶尔会有一些小卡顿，单说流畅度绝对是可以玩的，只是啊，这个渲染确实是有点问题啊，这个怎么一拉近看人的这个模型都不见了呢，都开始发白光了啊，这个图形 bug 有点严重了啊。这个先不管，我们要不来挑战一下游戏里的最高难度，来下沉区折磨一下 CPU 看看。哇哇哇哇哇，这一下真的果然是卡出翔来了，直接腰斩到10几帧左右，电竞帧数啊，这下沉区果然是名不虚传。虽然硬要说的话，作为回合制 CRPG 这点帧数也不是不能玩吧，但确实已经碰到8亿转译的极限了。那么最后的最后，大家应该都等不及了吧，来，压轴好戏端上来吧，它能不能玩得动黑神话悟空呢？我这个难度可不是一般的大，好多 PC 都玩不动的游戏，手机真的有戏吗？哎，我一开始是真没想过能玩黑神话，毕竟作为一个虚幻5的游戏，黑猴是用了太多的新的图形技术了，默认也是 DX12 的接口。但好在啊， Epic 留了一手，所有虚幻引擎的游戏都可以通过启动命令强开 DX11 模式，甭管你特性多么先进都得支持 DX11。 那黑神话也不例外啊，开了 DX11 之后啊，我们就可以顺利进游戏了，这个主界面哎，我们也是顺利进去了，看着游戏啊。那么真相大白的时刻到底能不能跑呢？哎，试试看啊。哎，好像进去了。哎，我之前用16G 内存的8Elite机型都没有成功进黑神话，在红魔的24G 内存总算也是有用武之地了，算是立功了啊。而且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这个黑神话它不光游戏进得去，甚至这个帧率好像也还行啊。我们现在跑在 1600x720 低画质 50% NXSR 的设定下，在这种压力不大的场景啊，甚至是能够跑到40帧以上啊。哇，这个很可以啊，能玩的流畅度了已经是啊。不过小卡顿还是非常多的，尤其是第一次玩的场景和动作都会卡上那么几下，还是挺难受的。只有正常玩过一遍，有了着色器缓存之后啊，这个卡顿才会好很多。哎，我看我们的 GPU 甚至还有那么点余量啊，还没跑满啊。要不我们把这个画质再往高了拉一点看看，直接原生 1600x720 不开超分，改到中画质。哎呦喂，这下上强度了，直接掉到20帧以下，哇 ，GPU 直接给干满了，一下子就卡起来了啊！不过这个画质嘛，有一说一，确实好了10000倍啊。虽然时不时会有一点图形 bug， 但不得不说，黑猴的低画质跟中画质真的是天壤之别。这一下的画面效果感觉有 PC 那味了，你们不妨猜猜看啊，这个时候手机的整机功耗到底跑到多少瓦？20瓦。20瓦哦，破坏神模式拉满就是这么刺激啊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在手机上玩黑神话，我们打不打得过 BOSS 的
我决定把画质给切回去，回如意画轴里挑战一下银虎啊。哎，结果刚回去就发现，哇，这里明显要卡很多啊。应该说啊，这游戏里能流畅玩的场景本来就是少数，多数的场景，尤其是能够看到比较多远景的地方啊，还是只有十几二十帧啊，这还是比较卡的啊。能不能打架呢？来试一下。哇，这个一进战斗小卡顿就多起来了，再加上十几二十帧的这个逆天帧率带来的延迟，感觉这个操作难度跟我在 PC 上玩完全不是一个数量级啊。本来呢银虎的出招就有点随机性啊，现在又因为这个时不时的小卡顿，等于是多出了个快慢刀啊。上一帧刚出手，我下一帧就已经被砍到了。但是啊，凭借着我们丰富的经验，盲猜 BOSS 的动作和出招时机，还是成功的使出了几个完美闪避的啊。其实是我瞎说的，我已经死了五六次了，全是死出来的经验啊。那么经过我们这么慢慢的磨啊磨啊磨，耗费了无数血瓶之后，终于终于终于我们在手机上成功的拿下了银虎。哇，真的太难了啊。但是你别管这个过程有多艰难，这个挑战你说是不是算成功了呢？对吧？哎，这火整的还行吧，手机真的能玩黑神话悟空啊，只要你能够忍受时不时的转移卡顿。不过嘛， PC 模拟器这种东西最适合玩的当然还是轻松愉快老少皆宜的 Kilo Game 啦。哎，在这里啊，云飞就要给大家推荐一款适合新人入坑的佳作，苍之彼方的。除了转移之外，我们也简单跑了一下红魔 10S Pro 加的手游性能，崩铁默认可以支持到高达 977P 的这种高分辨率，黄金的时刻也能做到全程满帧，这么高的分辨率下，整机功耗 10.3 瓦，意料之中呢，远远高于普通 755P 的机器了。明朝大世界打怪正常的 864P 分辨率就要轻松多了，同样满帧的同时，整机功耗控制在了 6.4 瓦，还是比较合理的。包括红魔这一次还引入了 Magic Touch 2.0 技术，专门加强了触控延迟的表现。我们拿设备测了一下，平均差不多是4毫秒多，总算是达到主流水平了。今天给大家用红魔 10S Pro 加整了整活，玩了一下各种 PC 上的大型游戏，包括黑神话悟空。这个本来我都没抱什么期望的，结果居然能运行。不说这个帧率有多高吧，至少真的能玩下去啊，甚至还打了打 Boss， 是不是感觉还挺有意思的呢？那么以上就是本期整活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这种视频的话，一定要给我们点赞、收藏、转发支持一下，也别忘了关注极客玩这个频道，我们会带来更多有趣的玩机视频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